各位进到我们简报27页之后，这里有一个云端平台哈，你可以从这个地方把它打开，好，从这个地方把它打开。那云端平台的话，它就是需要注册的咯，它是需要注册的哈。那么当然最简单的就是你用 Google 账号直接注册。如果你不想用 Google 账号的，在它的下面这边也有一个，有没有？右下角有没有一个叫做马上注册一个？你可以用你自己的信箱。他会寄一封认证信给你，好，你要去收信，所以单纯一点的，你就是用 Google 账号，应该会比较快一点。这样 OK 吗？好，就请你先注册一下。各位，如果你已经注册完成了，那你进来，它会有所谓的更新讯息，就是它如果有新的韧体，有新的更新会显示在这边，好像我们现在呢，这个韧体最新的版本就是到3.2.8，所以以后如果说它有新的资源，比如说它，因为我们那个感测器啦、元件啊，只会越来越多嘛，因为实在太多了，它就会不断的支援。像它现在 Smart 也支援什么冷气的，冷气不是有遥控器吗？那一般我们冷气的遥控器跟我们一般电视的或音响的那种遥控器不大一样，好，所以它原本就支援就是我们一般红外线的，像电视遥控器你也可以拿来用，但是冷气的之前是还不支援，所以现在 smart 已经有支援这一块，所以你也可以用这个来控制它。当然你需要一个就是红外线的一个接收跟感测器啦，好，就是说你还需要一个接收，是不是还要有发射的？你才知道说，就是那个你们家原本遥控器它那个频率嘛，哎，你们没有买过那个吗？家里面的电视遥控器坏掉有没有？外面有一种叫万用遥控器，因为家里有小朋友就知道，常常要到地上捡遥控器啊，对不对？摸来摸去就吓坏伊啊。好，那你拿买回来的时候，第一件事情是要先对接嘛。对接就是那个频率要对好，它才有办法控制你们家遥控器。不然，万一隔壁跟你们家买同一品牌的，隔壁按开机，你们家就开机，你不觉得怪怪的吗？好，那这个呢，你可以先把它关闭。那进到我们的云端平台之后，各位可以看到，它里面总共有五个功能。好，它有五个功能。首先，第一个，它一样还是有所谓的 Broccoli。那这个就跟我们昨天使用的，就是不管是模拟器还是体验版，基本上90%是一样的。可是在这边它提供更多的什么元件资源，还有更多的功能。好，比如说您看，我们今天我们会用到温度、湿度这个感测器，如果你想把这个记录下来，也就是我们用到资料库的话，你假设想要用 Google 的试算表，Google 试算表就像 Excel 一样，对不对？那是不是比较简单？所以在云端平台这边就有资源，你可以使用试算表的功能。我们刚刚提到的，昨天用的那个体验版或是模拟器，它就没有这个功能，所以它资源的元件会更多，那资源的这些应用也会更广。可是呢，它就是一定要注册才有，好，这是一个。第二个呢，你可以看到我们右手边就是所谓的装置管理，这也是待会要带大家进来用的。也就是呢，今天你可能有一片，也有两片，像我有几十片，有没有？那我要更新怎么办？如果我还要一个一个，就是慢慢更新，那就有点累。所以在这个里面呢，除了你可以做装置认证以外，我也可以做批次的更新。只要我插上电了，那我只要一次按下去，就全部一起更新。好，这个如果你以后要当经销商的话，这个要会。开玩笑啊，反正你东西比较多的时候，用这样比较方便哈。那韧体的更新就可以随时更新到最新的。接着我们往下看。你再往下看这个 bit 的部分呢，这个就是另外一个开发版的，我们没关系。你看这里有没有一个体验版，那个模拟器，这个版本目前跟我们昨天用的免注册是一样的，
但是他是说了以后就是这一块可能也会再增加一些新的东西，就变成只有注册的才有用得到的。好，最后呢，你可以看最下面这个叫做 Hyper Pro 的这个体验版了哈，这个其实就是什么，客制化 Webduino 的界面，也就是我们昨天用的是不是都在 Block 里面那个积木式的？那你今天如果你想要，哎，我类似说，我好像在学校可能我们做一个专题，那做专题当然就不希望怎么样，还给人家看到那个程式嘛，那些东西嘛，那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做，它做出来就是行动版的页面，就是会随着不同的装置，你可以自动调整，只是目前它还是属于就是体验版而已啦，哦，还没有完整的，甚至它之前的规划是希望说这个做好之后就直接转成 APP， 因为我们昨天并没有用 APP， 是直接扫完 QR Code， 可是有些人还是比较喜欢可以安装一个专属的 APP， 那在这边其实用这个做好是要拿出来，目前他还没有把这个接起来，好，但是呢其实你如果要自己打包也是可以，这样有没有了解他云端版主要的功能的？那么了解了之后，我们就请各位点一下装置管理咯，按下去，目前你们的都已经更新，韧体都已经更新到最新版本，好，我都帮你们更新过了，所以你最主要就是做认证而已，做认证。那怎么做认证？来，你看一下，你进来之后在左上角这里有没有进到这个画面了？你到左上角这边有一个加号，你把它按一下，这个时候呢它会告诉你说，哎，你要添加一个开发版，那你告诉他你的 device ID， 应该知道 device ID 在哪里的吧，我们那个试算表里面，简报第一页的试算表，你把你的 device ID 打进去，然后呢在这边，在这里选好，有没有选好你的是哪一块开发版，第二个，选好你的开发版，那如果你要做一个注解，比如说这是我第几片 smart， 还是这是我哪一天的，还是你用在哪里的，比如说这是用在客厅的，你做一个注解以后，这样是不是就有中文的，你比较容易找，好，所以你就在这边找好，输入完成之后按下下面这里，是不是有一个确定，这样了解，这里，这里第三个，从这里有没有左上角按一个加，那你把你的 device ID 打进去，然后选好你是哪一个开发版，因为它不同开发版韧体的更新不一样，好像我这边我已经打完了，我按确定， OK， 它就进来咯，那你找找看，因为我的比较多啦，你看一头拉骨有没有，很多是你们里面的因为我都帮你们更新过了，所以你看这边在这里我的增加完了，你们有没有发现后面是没有认证的，如果有认证后面会是打勾，你们的后面是不是有一个要认证，所以麻烦你按一下这个认证，哎，顺便你可以看一下你的韧体版本啊，在它的后面，像我这一台我就没有更新到最新的，有没有 3.2.7，有没有在这里 3.2.7， 你们呢应该是 3.2.8 了，对不对，好，就像这样，那这个呢你来这边按一下，顺便跟各位提一下，它版本后面其实有一个小记号，你看到我后面有个 REG 有没有，这表示我其实我有用另外一个账号认证过了，你们如果后面有加一个 REG 的，你们应该都有，因为都被我认证过了，我帮你们更新过了，哎，所以如果没有加 REG 的，就是这个是买来之后没有被认证用过的。好，好，那我们现在就按一下认证哦，请你按一下，这个时候它会出现这个讯息，因为我现在已经连到网络上了，所以它请你先把什么电源拔除。我现在先把我的电源拔除，等到它确定你的开发版离线了。好，你现在先把那个电源移掉，哦，就从电脑那一端先把它移掉，有没有发现它已经发现我的开发版已经离线了，有没有，这里有个下一步要认证，对不对，你不用，你
要认证的时候要上线，但是他要做认证，他要确定开发板是在你的手上，因为在你手上你才可以做插拔的动作嘛，不然别人就帮你认证了，对不对？好，现在我就按下去下一步咯。按下去之后他说先点击认证，有没有？这个地方很多人都会做错，都先把电源插下去再，不过没有什么太大差别啊，反正我现在按一下认证，再来把电源插上去哦，在这里有没有？按下去，好，请你把电源重新插上去。如果它有侦测到你已经上线了，那么它就知道设备有在你的手上，就做完认证。按你一下尾。好像我这边做完了，有没有看到它有写认证成功？那你看我最下面这里哈，我在这边。我最下面这个有没有注意到？我这边已经变打勾了，有没有？这里就变打勾了，所以就是插在这边。当然，如果你后悔了怎么办？不想认证了，你就把它勾起来删除啊。上面有一个可以删除，勾起来之后有没有一个垃圾桶？这样就当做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啊，那也要喂。各位，如果你已经认证好了，你要怎么更新？像这样子，好、哦，你看我在这里，我就先把我这一台要更新的勾起来，有没有？就是看你是哪一台，我下面有没有一个勾勾，在上面这里也可以的，像这样，有没有？你就看你要哪一台，你就把它勾起来。所以我刚刚讲，在这边可以做批次的更新嘛。我今天假设我好几台，五台全部都连上线了，我就勾起来，它就一次更新。那我现在只要勾一台，所以这里我就不帮大家做，那我做我这一台的。你看上面这边，刚刚我们是按加，是不是增加装置？在右手边有没有一个更新？你就把它按下去。那我们建议大家，就是你要做这种动作，最好就是插比较稳定的电源。你用行动电源，可能要确保一下它是就是电力还充足，因为这个更新失败，你就只能寄回去了。不是寄回你家，是寄回公司。好，就是要请他做任你更新，所以通常就是这个不能断电。好，那我就按更新一下。这个时候呢，你可以顺便看一下我们家这个，对对对，在这里哈，是不是在这边？对不对？我把它按下更新，它会开始亮什么蓝色的灯，有没有看到？我按下更新了，现在是不是开始亮蓝色的灯？那这个呢，它会持续从网路上，哦，这里有没有发现更新失败？那我可能再一次再确认一下，它如果好了，它会告诉你这已经更新成功，那你的开发板会重新开机，开发板会重新，就是这个蓝色灯就会熄灭，这样了解吗？好，所以这个可能需要一点时间啊，但是这个时间还好，尤其是我如果一次批次更新的话，就还不太会。对对对，如果你好了，它会显示更新成功，因为这个就真的需要它把资料写到它的晶片上，因为这样它才能够支援。好，你看我这边已经快好了。可以啊，但是没有意义啊，干嘛浪费你的人生好几分钟？你都已经知道最新版本了就好。哎，来这里，没有，那是第一次的，那是第一次，有没有？这里已经 OK 了，哎，啊，没有没有，更新预始哈，所以可能现在连线，可能 server 连线比较慢，好，但是大家知道应该这个意思，应该有知道意思了。好，对对，就像这样子哈。那如果更新完了，我就可以重新再把这个重新再就是连线一次哈。你可以把它断线再连线一次这样子。好，这样没问题了吧？就是现在可能你如果暂时那个红还是亮红色，没有在线上，因为标准的有在线上是会亮绿色的，对不对？如果你的还是亮红色的，没关系，可能是它现在 server
的关系，你回去的时候再稍微试一下，或者下午的时候你再试一下这样子。好。